乡亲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基本义复习类嘅节目。基本嘅学生发时间吼，会拉大家来讲运动呢件事情吼。一般来讲吼，大家到底吼，运动对你嘅身体控制动好啊，动重要。不过咧，为大家嘅运动嘅时间，大家是会知道，哎哟，我冇时间，系冇是讲哇，我基本义动听。不过咧，其实运动吼，动简单哦，有一种方式，用行路是做得咧。你翻译讲健走哦，你客家话做得讲系健康，所以今日当咯，大家都了解安样解一种解认同，所以今日绕墙都是希望基金会界秘书长汪顺祥秘书长分享欢迎秘书长。大家好，我是希望基金会的黄纯香。非常欢迎纯香姐来到节目地图跟大家分享健康健走这是一个很有趣的事情哈，等一下有好多的例子可以跟大家好好来分享一下哈。好，今天来分享嘅係你嘅肥人哦，係自信嘅肥人哦，該是係你嘅小 Q 太姐分享你嘅小 Q 姐。大家好，我喺度請小 Q，歡迎去參加復習咯咧，大家係盡量來行路，係嗎？盡量行路。係分享你嘅小 Q 阿姐嗬，小 Q 阿姐嗬，行路行幾年咧？你講你哋普通嘅行路，健行行幾年咧？我本身係在跳韻律舞，跳韻律舞。哦。係保妹時嘅椎間盤突出。哦。所以的冇辦法做劇烈運動。保妹是用航路哦，洗温泉，对，跑温餐是錯的，你講景温餐吼，所以航路用健行幾久咧？9年咧，19年咯，19年咧，該啲下講容易，身體好好，身體好好吼，因為跳擺係跳韻律舞嘛，跳韻律舞，好，咁個啲下係健行，咁個肯定感覺都有效果嘅感覺吼。唔會感冒，唔會感冒，唔會浪到昏倒哈。浪到的時間是大概1天差不多，是啊，是就吃1份藥就好。真的哈，你看这个秀球姐很可愛哈，動等一下，你說走路健走9年了幾年了？她說哦，我現在走10幾年19年了哈，感冒1天就好了。其實秘書長也走很多年了。對。30年、20年、10年，超過10年了。超過10年了。其實我們大白講健康，大家是咪講健走？健康，大家都地講，其實健康有很多的好處。可是，一般的人一開始就會覺得說，健康那不就是走路嗎？其實不一樣的，不一樣哦。走路跟散步，健走跟一般的走路跟散步是不一樣的。其實有很大的差別。其實，譬如是怎麼樣？比如說，你要注意自己的姿勢，然後你的速度要足夠，然後它要能夠達到能夠微喘流汗。這樣才能夠達到運動效果就像比數走大白講的其實它是一種有氧運動，是好，給一種其實它心肺的這個有氧運動，其實可以按用夯下來其實對人體的這個幫助呢，它其實是可以協助像心肺的功能，然後講從新陳代謝，對不對？那麼按用夯下來大家會知道講夯路哇，因為動難其實是上去到貴小好高蓋，你講操場有沒有慢慢的走？其實不是像秘書長講的，夯路夯體會很喘的，會嗎？小 Q 姐會嗎？會哈，夯下來會知道講，哇哦，哎呦，從英跟跑步有點接近的感覺。我早晨頭5點到夯到6點，40分鐘，滿頭大汗，滿頭大汗夯40分鐘是滿頭大汗。快走，因為剛才遇到該秘書長打嘴鼓就講到說，那一般來說你的健夯改速度是多快？然後秘書長是跟我講說，長度5公里，時速5公里，時速5公里，一點鐘夯5公里其實一點鐘係講夯5公里，這樣子的速度算是很快，其實是很快的。對不對？是哈，所以秘書長其實自己一開始也是跑步，對，
一开始我是跑步啦，然后慢慢就转成健走，因为我发觉健走更适合我，所以就开始走路了。那其实你走路一开始你也不可能说能够达到时速5公里。运动就是这样，要慢慢的一点一点的累积，所以这样子走下来之后，你速度、你的肌肉力量够了，你的速度自然就可以变快。因为一般你咪讲啊，其实运动嘅方式运动当中啊，那种嘛用行路，台北讲哦，我根本是动包，哇，都是动包比如嘛，是讲以供人夯聊聊这种帮助消化。可是其实懂根本在这个节目里面，我们要特别让你家乡亲朋友来分享嘅係其实它不是像散步一样，它其实还是要有停车改速度又停车改速度去走的停休呢，这种一种运动，它是一种有氧运动。慢慢夯下的时候，也是会觉得说哇，有点喘，有点流汗。那其实这个运动嘅效果係非常好的。一般来讲其实健走它这个姿势是很重要的。对，所以我们有一个健走口诀。背得起来吗？可以背得起来。当这个健走口诀你记起来之后，你在走的过程啊，自然而然你就可以调整自己的姿势。所以就要记住那个抬头挺胸缩小腹，双手微握放腰部，自然摆动肩放松，迈开脚步向前走。攞去扑手一下，有冇小 Q 姐有冇？小 Q 姐陪得起來冇？那摸呢？其实这个是一个健康改姿势说其实这是很重要的。原因讲，因为同时让你改胸亲朋友在分享一下，其实一感应走路的姿势是很重要的。因为你根本讲到健康，你也是夯动家。如果说你的身体是往前倾的，或者是你有一些不溜改、夯路改姿势啊那种，其实它有可能也会给我们身体带来伤害的，对不对？所以基本你比数种带来又大家又看到像你夯路改姿势，一开始也是其实一定要抬头挺胸，对不对？而且它要缩小腹，对。如果缩小腹，其实你这样子一个肌耐力的这个训练，也是可以训练一个人的美姿美仪，对不对？没错。所以其实夯路感应有没有？如果你长期这样下来，其实也是可以训练我们腹部的肌肉。所以你看秘书长其实这个训练的很好他又动从哪个事情是其实因为你有夯动冲有改膝盖，所以其实你的肩膀也是要很轻松，放轻松师兄今天秀球姐来上节目会放轻松，有冇会不用轻松？有冇告诉自己放轻松？嘿。因为手 Q 这有一些紧张不用轻松，不用轻松，有冇像你健康用不用轻松？他动从哪个事情双手微握放腰部，这个是挺重这个是要增加速度。增加速度的时候，双手微握放腰部。这是要增加速度。对，就像跑步，你手是屈的。那其实快走你是可以手放下来，也可以这样子。那快走你一开始你可以就是说前面的5分钟就是算是让热身，你放下来放轻松这样走。随着你的身体摆动，运动就是要放轻松，才不会有运动伤害。不管你是跑步或是走路，就是让自己尽量放松。那前面5分钟你就是让自己放松之后，你开始要加快速度了，你双手微握放腰部，就自然的肩膀放松，自然的摆动，然后步伐跨出去，速度就出来了。可是因为我你改比数中一开始的时间其实你是跑步的，为什么你跑步跑了这么多年为什么会好点点突然开始来夯路嘞？为什么会变成是健走？其实因为我们基金会从2002年开始推健走这项运动。那健走运动其实是 WHO 世界卫生组织在1992年跟全世界宣布是最完美的一个运动。那这么完美的运动，其实他那时候是推2个运动，一个是健走，一个是那个自行车。那你发觉这2个运动其实都是下肢的运动。那下肢其实其实脚是我们的第2个心脏，是，所以你下肢的那个肌肉，其实
全身上下的肌肉群，大部分是在下肢。你的下肢健康的话，肌肉有力量的话，人身体自然就健康。没有错，因为运动到其实可能40岁、50岁，或者60岁，该研究都依然去做该肌耐力该检查该时间，大家都会忽略一件事情哦。大家只会起到讲，其实我平常就在夯炉，没有什么关系。可是你真的去都依然去走检验的时候，很多医生会告诉你讲，哎呦，手 Q 啊这啊，其实你地毛你俩给改肌耐力，可能它有一个数值，可能比如只剩下几。一个数值，他就告诉你说，安阳因可能，如果你在安阳持续下去的话，持续下去的话，可能以后会影响你支撑你身体的力量。还有像很多一般因来讲就某个血管好明显，比如说像静脉曲张的朋友们，对很多这种静脉曲张的朋友们，他平常时佢冇讲过，其实反正都冇行，我是臭呢呐，我也冇讲过，有时钟卖菜，我是时钟卖菜，我也平常时我像一般人用行路，结果咧有一摆可能有朋友啊，有个朋友，结果佢依然走检查改时间，做检查的时候，医生就告诉他说，你要注意哦，你再这样子下去的话，接下来可能你脚的这个肌耐力是没有办法支撑你身体的重量，可能再过很多年以后，慢慢的，你可能会影响，就是你身体的这个负担会超乎你的想象。所以从那个时候呢，其实开始去学校开始都夯炉啊，因为后来。你大家是了解，其实对你人体来讲，我们上半身的肌肉的那种使用量，跟我们下半身的这个肌肉的使用量，其实是有很大的差别的，对不对？所以就像秘书长老大家的分享，一般你来讲斜尾时间就是慢跑的时候，其实那个身体的重量可能是3，就是你对膝盖的这个负担可能是3倍以上，对，可是健走就不一样了，对，可能只有1.5，甚至只有1，就是平衡的。如果说只有1.5、1.5，那还是跑一天天，该表示嘛？该表示讲，其实你行路的时间对你个抬个臂，对你个膝头，对你个脚，可能个负担没有这么大，对不对？所以可能这也是秘书长当时，对，就是因为推健走，然后你就开始去了解这项运动，那发觉我是比较适合健走运动，那就慢慢的从跑步，因为我以前都是跑那个半程马拉松，会去参加那个比赛，然后就是要从跑转成走，一开始还是有点适应不良，但是越发觉就是因为你推这个运动，你在说服别人的同时，你去了解这项运动，那也就自己开始实际去那个实践它，就发觉它是很适合我的一项运动。那从这个健走运动也获得很多的好处，就是身体的改变啊然后那个就是整个精神也变好，没有错，对，所以就觉得就这样子就开始很自然的就改过来。其实人係講走係唔好嘅，你健康運動都嘅好處。你先聊下，等下再來講。